今天为什么录这期视频呢？就是真是这个土木工程吧，真是害人不浅啊！我现在真是想起这个土木工程吧，我真是深恶痛绝，太可恨了。就自从这个土木工程吧诞生之后啊，就我一开学一进我这个寝室，我发现我的舍友全都卷起来了啊。就有一个舍友现在已经开始学计算机了，已经开始准备要转行了。还有一哥们研一又开始准备考公了啊，还有一个是法学的，那哥们天天悠哉悠哉的。那我就在想，研一都准备考公了，你也太卷了。这现在整个宿舍就我一个人还坚定着要干工程师的信念，这一个从小的梦想，我不想被土木工程班给剥夺了，好吧？就，哎，真是这个土木工程班，我就感觉很害人不浅，你知道吗？真是害人不浅了。哎呦我的天呐！就现在我已经无法取舍了，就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。我是研一就开始准备考公呢，还是研一就开始跟着舍友一起学计算机呢？还是我要坚定自己的信念，继续干土木呢？